大家感觉不到风，只有一点点雨，这是在北部的状况。在基隆北海岸大概有一点点风，有一点雨；沿海地区也有一点点风，但是风都不太大。主要的原因，这个台风跟别的台风不一样，它不是来之前先开始刮风，因为它前面的升降气流让这个台风。 主要的结构在它的台风半径之内，这个台风的半径是280公里，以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往西北西移动。过去一段时间移了30公里，所以现在离宜兰的东方只剩下430公里，而且还快速的接触之中。会不会稍微往南偏一点？ 不过，这个台风在走动的时候，当然会上下跳动，它不是一条直线，所以未来有机会南偏一点，也有机会北偏一点。南偏一点对我们的影响就很大，所以我们在最大的阵风方面，中央气象局已经修正到12级阵风，12级阵风就非常的强了。目前它在宫古岛附近，宫古岛的这个地方的。 风已经出现了，大概有15级、16级的风已经在这边出现过了，而且连这个琉球也是出现了10几级的风，所以这个台风的半径之内到中部地区、中部以北都是台风警报的范围之内，所以中部以北都要严防豪雨以及强风，这是这个台风的状况。我们看一看，我们做了一些图档让各位看，也就是说。 到了今天晚上大概3点钟的时候，台风的位置在我们的东北角的这个地方，我们把它画一下，大概在这个地方。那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这边的西北风就很强，所以它的雨就下在这个白色的区块，这个很大的雨。 中央气象局预测这个雨总雨量大概是500毫米，但是它在短时间之内下很多的雨，下比如说每小时80毫米，每小时100毫米，这种雨量就有很强的破坏性，大家要特别注意。就是今天晚上午夜左右是这个台风最强的时候，离台湾最近的时候，跟到它就会往前走一点。往前走一点的话，当然对我们来讲，它的 移动的就是雨的方向就往南移了一些，也就是移到比较南的位置，所以这样看起来，它的风雨是跟到台风往西走的时候稍微往南偏，当然也有一些西南气流进来，也有一些西风进来，西风过山以后。 会导致花东地区有焚风出现，所以这个台风我们现在看起来有这些现象，都会在这个时候出现。跟到接下来的时候，台风就已经到了马祖附近，所以马祖要特别注意，在今天到明天8点钟左右，台风中心就会到达马祖。我们看一看中央气象局预测的最大阵风是11号的0时到6时。 最大阵风可以到12级，也就是基隆和台北都是12级，其他地区有11级的阵风。可见的这个风非常的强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台风带来的雨量，大概北部的山区是500毫米，就300到500毫米，平地有400毫米。400毫米要下到平地的话，那就一定有很多地方会淹水，这个也要特别注意的。所以新北市。 基隆市、桃园市都要特别注意这个所带来的大雨。另外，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台风带来的雨量，我们累积下来的雨量最大的时候是周二晚上的下午14点到20点这个时期的雨是最大。不过我们现在还没有感觉到雨，我们还在雨的状况还在持续的慢慢要接近之中。 所以，我们由这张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得出来，它前面这个区域都是没有雨的区域。我们再清楚的看一下，这个区域都没有太多的雨，要这一块地方到达这里才会有雨。所以我们看得出来，整个要接近一点点的话，大概是在下午的6点钟左右，4点钟到6点钟左右。所以这个时候是风雨逐渐增强，越晚。 风雨越大，到明天上午这段时间，这个雨就已经慢慢脱离台湾。所以台风走得快，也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的雨量累积大概只是500毫米左右。以上气象，谢谢您的收看。